你这什么眼神？哎哎，你干嘛？你给我冷静一点，知道吗？你趴这里干嘛？咕噜，还生气呢？嗯？牛奶过期了，没过期小猫咪也不能喝。还有那个是我臭臭的泡脚水，知不知道？哎呦，你看你气的哦，这个围脖都出来了。原谅我好不好？我给你冲羊奶好不好？来，给你吃这个。你生气啊？不生气啦，嘎嘎炫，就一咬。咕噜，还生不生妈妈气啊？不生啦。